寄扬州韩绰判官，杜牧。青山隐隐水迢迢，秋尽江南草未凋。二十四桥明月夜，玉人何处教吹箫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青山隐隐起伏，江水遥远悠长，秋时已尽，江南的草木还未凋落，二十四桥明月映照悠悠青夜，老友你在何处听取美人吹箫。再读一遍，寄扬州韩绰判官。青山隐隐水迢迢，秋尽江南草未凋。二十四桥明月夜，玉人何处教吹箫。